流感病毒高发季，不想熬中药的家长们，抽屉里呢准备这个中成药就够了。最近流感、新冠、腺病毒、鼻病毒满天飞，不管孩子中招哪一个，每个10天半个月都好不了。很多孩子不是咳嗽、流鼻涕，就是呢鼻塞、嗓子疼、高热不退。在家里备好呢金莲清热泡腾片，虽然很便宜，但它可以清热解毒、利眼生津、止渴祛痰。不论是胃感热症引起的咳嗽、流鼻涕、喉咙痛、高热，还是感染了流感、新冠、腺病毒，都能用上它。而且呢，味道酸酸甜甜的，大人小孩都能喝。你知道了吗？